让我想想，明天去哪上班好呢？烧线想排队要开场，翻滚跳跃势不可挡，碰撞火花暗藏锋芒，看笨蛋最闪亮登场，一不小心就掉入陷阱，心里心里帮我看看我脸上是不是写着超好吃，决战来临，排队要 ready， 呼吸叹息，没事没事，希望在明天的吗？借点好运给你，不用还啦。现场直播没在拍，不要只做鹌鹑蛋，虽然鹌鹑很可爱，你说比赛充满意外，我想那也不算快，我跳得超高，实力才足够快，成绩出得足够快，才能和观众说嗨嗨，和时间追赶不慌，和机会相遇不忙，和朋友们的较量，让心充满了力量，灰心叹息，落寂放开奇迹，别让信念浇熄在心里装作。我来了，是鼓鼓的我。